民进党基隆市长参选人蔡适应被爆出了争议，前立委黄国昌在今天指控说，蔡适应去年两度召开了会议，疑似施压国防部贱卖国土，协助财团还有黑道炒地，谋取暴利，呼吁减掉要尽速的侦办。那么对此呢，蔡适应在第一时间反击说，这一起国有土地标售案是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就决定的方向，而且主责的是新北市府，自己完全没有参与，更形容黄国昌根本是打错人了。蔡适应凭什么叫你们这样子做？一个立法委员，请问你要保护谁的信赖、谁的利益？大中午到民进党中央党部对面，前立委黄国昌海报道具准备好，要踢爆民进党基隆市长参选人蔡适应，疑似施压国防部标售上亿国土，按住财团和黑道获取都更暴利。事件缘起于位在林口金华地带甘城二村眷地，黄国昌指控去年八月担任立法院外交国防委员会招委的蔡适应两度出面召开协调会议，直接要求国防部出售这笔林口眷地，而在蔡适应的施压下，让原本决定不再标售的国防部军备局违反行政院暂缓处分指示，重新决议出售。对照私地主今年八月的法拍单价，每坪足足少了将近13万，贱卖金额超过4.3亿。对此，蔡适应火速反击：“这个案子你打错人了，标售这件事情其实是在过去国民党执政的时间就已经决定的一个方向，而且这个都更的位置事实上是在新北市，有问题的话应该是要找新北市政府。这些过去蔡适应完全都没有参与。”澄清一切依法行政，没有施压问题，也否认和黑道有特别关系，陷入各说各话局面，争议恐怕持续发酵。记者综合报道。